盘点自家狗子都会哪些技能，会结各个角度飞盘，会100米爆发式短跑，懂得爱护环境，帮环卫工捡垃圾。我们这个狗还聪明了的，还能喝瓶子。跳水冠军在线教学，什么姿势入水最帅？出门总要带点东西回家。最后一个，不提也罢，看看就行。他的那个视野，非常的稳定。对，就是当时看他在路边躺着，特别可怜，因为我自己也是养狗的嘛，我就看不了这些，就把他带回家了。但是我没想到他是残疾，他4条腿都不好使，每天上厕所都需要人扶着。对。别起来。骑上我心爱的小摩托。完了，BBQ 了，完了。来将可留姓名。常山赵子龙，尖沙咀